目前在 Stanford Shopping Center，然后 LV 这边门口有这个排队的线，对，去排一下，应该等的人也不多。嗨，这位帅哥。哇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小黑，你给大侄子资助50块钱的卡包被他弄丢了，我们今天来看一下他新卡包。他已经挑好了，现在去付钱。你给我买还是怎么的？哎，已经包好了。你可能看不到这个包。那你不用了还是怎么的呀？那你这是暴力拆解呀？哇，还可以这样的呀，东西没装进去吧？给你小姑姑看看。哇，你这个盒子适合送人啊，就跟从来没有拆开过一样。没有拆开过的盒子，快给你小姑姑看看这。年轻人的第一件，你别抖，来，我来跟你。来，反过来看看，哎，发现还是一样的。这个是皮的还是什么材料的？不是皮的吧？你现在把卡放进去了吗？放呀。真的适合买一个长一点。你看长一点的，长一点的卡一多，它的优势都显示出来了。哇，那个这样子简直绝了呀！这都能睁眼说瞎话的。我说那个这么窄的卡槽能放什么？说你竖着放呀。然后他眼见着把自己的名片插进去，然后发现没插进去。哇，简直了呀！是不是？去看一下我的大腰带吧。卡希尔大腰带吗？看，他家有大腰带呢。你爱马仕。这是买得起还是怎么的？你说点，哎呀，博贝雷呀、啊，博贝雷我也买不起。不对，他家腰带不好看呀、啊，淘宝腰带，我不进去呀、啊。看外面还不行吗？不吃猪肉，看猪跑。